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推荐一个挂机就可以领空投的项目，而且你可以直接拿着它的代币去兑换 USDT。首先呢，我给大家看一下我的收益，这个是我实际兑换的，我兑换了256个 USDT， 也是我挖矿3天的结果。我们去区块链浏览器里面查询了一下，这边确实是已经到账了，给我了是256个 USDT。这个是它的这个转账的记录，我在这边给大家来演示一下它的网站。这个是它的网站，这个网站的主页和它的链接下载链接我会放在视频类简介区里面，有需要的话可以去看一下。这边是它的白皮书，关于这个代币的白皮书，是一个全英文的页面，有兴趣的也可以去查看一下。这个是它的下载链接，点击就可以下载。这边也是它的下载链接。这个是它的项目的一些介绍，这边是它的一些投资合作伙伴，实力呢也是非常的强大。首先，我们打开 APP， 选择右上角切换一下中文。在这边呢，您可以选择创建一个新钱包，或者是导入已有钱包，我导入一个我自己经常用了一个钱包，密码设置6位即可，这个密码一定要记住。点击确认，然后在这里导入一下我们的助记词，点击导入即可。好了，这边导入成功了，我们点击一下确定。然后我们进来软件之后，可以看到这边有5个按钮。我们主要用到的是挖矿和兑换。首先，我们进入挖矿页面，软件呢需要一直开着。根据配置不同，挖矿的算力不同，每天挖到的代币数量也不同。上面显示的余额是我挖了3天之后的收益。这边兑换比例给大家说一下，一个 AERO 等于 1.28 USDT。我们点击这边的开始挖矿即可。给大家说一下怎么把挖到的代币兑换成 USDT。进入兑换页面，输入我们要兑换的数量，这里我兑换200个。按照现在的兑换比例，我们可以兑换256个 USDT， 也就是256美元。我们点击兑换，点击确认兑换。现在提示我们以太坊余额不足，至少需要 0.03 个以太坊才可以兑换，这是官方的一个人性验证，防止有人恶意刷邀请注册。只有第1次认证需要，之后兑换不再需要了。现在我们点击立即充值，就自动跳转到了接收页面，或者呢，我们回到首页。在这边大家可以看到我现在的以太坊的余额是0，我们点击这边的接收，我们可以点击复制地址或者是扫描2维码。接着呢，我们打开一下交易所来购买一下以太坊。我这边呢提前准备了300个 USDT 给大家做演示。在交易所里面，首先呢，我们先划转一下。我的钱是在资金的账户，我选择划转到交易账户，选择最大，点击确认。好，然后我们点击发现，这边点击以太坊，点击现货交易，然后这边我们可以按照以太坊的数量或者是金额来购买。我选择数量，我选择购买 0.11 个以太坊，因为交易所提币要手续费，所以我建议大家多购买一点点。然后我点击买入以太坊，点击确认。好了，这边已经确认成功了。然后我点击资产，点击提币，选择提取数字货币，在这边选择以太坊，然后选择其他交易所或钱包，这边选择以太坊，输入我们刚才复制的地址，手机用户扫描2维码即可，
因为我们要提现0.1个以太坊，交易所呢会扣一点点的手续费，金额呢我们多写一点，我们写0.10047，这边到账的数量就会变成0.1个以太坊，然后我们点击提交，点击确定，然后点击确定转账就可以了。大约等待5到10分钟，我们的钱包就会到账了。我们回到首页，点击一下软件。OK 了，我们现在的以太坊已经到账了，到账了是0.1个以太坊。我们点击兑换，数量呢这边我们选择200，这边可以看到可以兑换256个 USDT。我们点击兑换，点击确认兑换，输入我们刚才的设置的密码，然后点击确认。好了，我这边已经兑换成功了，快的话可能2、3个小时就会到账，最慢的话也是要24小时之内。我这边暂停一下，等到账了再给大家看一下。我这边已经提示到账了，我们去浏览器里面查看一下。这个呢是我兑换的金额256 USDT。这个是我钱包的收款地址，这个是我到账的时间。趁着现在项目还可以做，大家一定要尽早的去参与，记得点赞关注，谢谢大家。切4嘎吧 ，ACE31。看一下背包有什么枪吧，打这个垃圾枪吧。普风主要有点穷，那要塞那把出双金是奇了怪了，普风正常很穷了。就这样吧，就这样吧。然后多杀点人机，把等级打到30级，然后去打强风摸保险就好了。带个手枪，开紫锥，就这样就好了。这属于内存，对啊，属于内存啊。50多万，你什么装备50多万？
啊，又科 NB 垃圾玩意。MP5 M4A1，他让他以为是狮子。他怎么打人机在那一直中雷啊？这人是傻子吧？哦，邪我啊！必须把你杀了。对对对。哇，他把主个王摸了，6个啊，出什么玩意儿啊？好路了，兄弟。
这么多人了。哦，他看到我了，我以为没看到呢。怎么跟你 UFO 一样的，就是一样的呀？还怪不得又爆脸了，服了呀！这游戏为什么全是爆脸呀？